高雄十九日新增6504例本土个案，市长陈其迈说明，高雄疫情正处于社区流行阶段，同住家人及职场接触者风险最高，若家人确诊或居隔，在家务必戴上口罩，勿共食。确诊者以一人一室为原则。今天高雄是6504案，那中央公布的是6576，那是要扣掉72例的这个重复登记改判，哦，还有一些，这个人是都在台北，哦，譬如说在外县市，但是他的户籍地在高雄，这些扣掉72案，所以总共高雄市是6504个本土个案。隔离期间应转量1093案，外县市旅游史161案，特定娱乐场所41案，密切接触者4977例，里面同住亲友2035例，餐饮娱乐755例，职场校园1685例，高风险场域是502例，那在整个结构的比例上，那跟昨天其实差不多，也就是说现在在台湾，在高雄，这个是进入一个，这个社区流行的一个阶段。陈其迈表示，市府决定延长停课日程，补习班至5月21日，高中以下学校及公立幼儿园至5月23日开始暂停实体课程，到5月29日。那根据中央疫情指挥中心的判断，在下个礼拜跟下周，疫情会达到最高峰，所以当疫情达到最高峰的时候，假如说我们的同学又上课，那在这个上课的部分就会有更多的风险，所以简单讲，我们也希望说在下个礼拜的疫情，能够把它在校园的群聚把它减到最低，最近的四天，我们跟前四天来做比较，大概我们的确诊人数也增加了一倍，所以显示在校园的风险增加，在快速的增加。停课不停学，学校采取居家远距教学，保障孩童受教权。若家长无法照顾孩子，学校、幼儿园及课照中心依然提供基本照顾服务，请家长不用担心。